这来卡友换电池，也才换那个220的电池，把这改得一塌糊涂，又给它改回来了。装锂电7.5度的，现在把这个总闸也给它焊上去，等下这个侧保险杠切掉，不然装不进，也给它焊上。这来卡友装边灯，给它安装完毕了，一边3个，还装了一把吹尘枪。刚开始来我有点纳闷，这啥车呀？结果是油电混合。哎呀，什么枪在那里？油电混合，这个车划得来啊，14多的话，不用装驻车空调了吧？其实烧油和油车的油耗差不多，但是等于多一套驻车空调嘛，14度的电，这个车不错。正在收拾家伙，这闲着没啥事。电瓶的中间的连接线，重汽车的，什么江淮的、欧曼的都有。这是给卡友装锂电池，正极线短了。重新做的，这也是多出来的啊！先放这儿吧，你看扔了又不值钱，放这能用得上，以后还用得上的是吧？说有的卡友用得上，可以过来拿一根啊。这来个老乡装空调，也不说装空调，换空调，给他换了一个空调，换了个卡斯图的，没有毛爷爷嘛，那咱就换个便宜的又好用的，带百风带 LED 灯。卡友试好了，然后他又给我摇过来了个卡友，也装空调，咱去看一下另外一台车。又摇过来了，这一台车装空调，刚开始想装大空调，我一看位置不大对，这老乡刚开始要装海尔的，装海尔要切导流罩，导流罩切个窟窿，海尔说不愿意切导流罩，哎，咱就考虑到一个小空调，轻卡的，上面有个天窗位，给它装个轻卡的空调，这不刚刚好吗？前面也不挡，后面也不挡，再试机。这里还给它装了个4.6度的锂电池，刚开始想等实在用不住了再来换锂电池，最后这个卡友一想，一次性到位，锂电池也安排上，也搞定了4.6度的。这来个卡友修空调，开的16度，出风口17度，卡友非要说不凉，我弄不明白了，厂家也没法子了，上面冷媒也凉了，压力都够。出风口这不，这里凉着的一个温度传感器在出风口，没任何毛病啊，手指头放这是动手指头。但是卡友说不凉，